我们发现老唐杯子里泡的叶子果然和我们在餐桌上看到的叶子一样。他说自己现在身体这么好，跟这叶子有很大关系。老唐告诉我们，这还要从1984年冬天他住院时，很偶然地看到一本书说起。有一个那个病友，他就是拿这个《本草纲要》哈，他就看，我看看也什么，是那中药书都有说的。我一发现这个桑叶能治肺，能这个治这个肺叶咳血。我看这个方法，完了之后能治咳血，吃咳血的药哈，治血药我都看，这玩意儿不用花钱还不贵。桑叶能治咳血，这让老唐眼前一亮。既然自己这些年用同样的方法治都不除根儿，不如试试这桑叶，况且又不花钱。可要吃到桑叶，就一定要找到桑叶。可是真找起来时就麻烦了。进公司没有几棵桑树，有桑树我大部分就去了。别人他总违心，就听这个桑字就害怕了，所以他就不再桑。原来当地人因为桑树的桑和丧事的丧谐音，认为桑树不吉利，极少栽种。不过功夫不负有心人，2个月以后，老唐终于得到了一个好消息。我们的沙入里的，说那有青南嘴那有，我就到那去了。我能骑自行车去，可费劲了，气管不好，老咳嗽。沙入里地儿你采回来了，天也都黑天了。当时他弄一袋在家，我说你弄这么玩意儿破玩意儿，还说破玩意儿干嘛还踢一脚？我说我看书啊，喝这个水，喝这桑叶水，喝我那好使，我就瞎扯。这么多的桑叶，可到底怎么用呢？老唐想，索性就像熬中药那样去熬吧。洗2遍以后，搁锅里头烧水，烧开了以后就喝这个水，喝这水喝了再添上水再烧，喝2遍。哎呀，好像有点不相信，这能行吗？你得上医院看呐，开药啊，扎针啊。完了那个，我妈说你爸非要喝，反正喝不坏就喝吧。就像有点清香味儿，没有啥太色，还挺好喝的，绿色的。就像那个茶叶水啊，绿茶那个色一样，也得喝30个月了，快到冬天了。从夏天喝到秋天，这味道淡淡的桑叶水似乎并没有给老唐带来什么明显的感觉。但是到了1985年的冬天，他发现让自己紧张的感冒竟然好了很多。咳嗽哈是咳嗽，它也不那么多，但是胸也不是那么太闷，咳嗽几点就好，挺有侥幸的哈，没咳血还行。老唐发现自己没咳血，难道真的是因为喝了3、4个月的桑叶水吗？说是不是喝的？我说我已经骗人，喝什么喝那个？我说我就不骗人的，我还说的跟他俩结了。虽说还不确定是不是桑叶水的功劳，但第2年夏天，老唐又采了很多桑叶，继续煮水喝。大热的时候就总喝，冬天没有就弄那个湿的晾上，完了喝冬天喝干的，夏天喝湿的。哪年能喝？有多有少。赶到第2年、第3年，我也不科学了哈。我感觉这几天不科学哈，是不是桑树起的作用呢？我对这方面哈挺有信心的。就这样，从1984年到1986年，老唐连续喝了3年的桑叶水。他发现折磨了自己20多年的咳血，竟然就这样不知不觉的好了，而家里人也感觉到了他的变化。什么天我是记不，我就看到一点的颜色变过，身上也有劲儿了，也能干活了。我说这玩意儿可能是好使唤。我在家自己出去散步、走步，天天早晨晚上，就反正就一天比一天好，一天比一天好。不科学了，我就精神上的就解放了，对这个就没有什么负担了，干什么工作也挺这个心情愉快，上下班来家的心情都愉快。真是不可思议哈！老唐20多年的咳血，竟然被这桑叶不知不觉地给治好了。
这听上去啊似乎很神，那这里边有什么门道吗？我们还是先来说一说老唐的病因吧。中医认为啊，像老唐这样的咳血啊，是由于肺的络脉受损所造成的。那中医讲，肺为焦脏，不耐寒热，肺喜欢滋润，讨厌干燥，所以啊，当外感风热燥邪的时候，就会损伤，会失去清肃的状态。那肺的络脉受损了之后，中医讲血热妄行，于是就会血溢脉外，造成咳血。而这个桑叶呢，您看我手里边拿着的这个就是桑叶，它来源于在中国有3000年种植史的桑树。这个桑叶呀，性味苦寒，是归肺经肝经的，是很常用的中药。比如说治疗吐血的独胜散，还有大家更熟悉一些的，像治疗感冒的桑菊饮。另外呢，还有防止少白头的桑麻丸等等啊，都会用到这个桑叶。那由于作用独特，所以这个桑叶啊，又被古人称之为神仙叶。特别是中医认为它能够清热润肺，把肺里的热邪赶走，使肺恢复清肃的状态。那您想想看，老唐坚持喝这个桑叶水好多年了，肯定是有利于清除肺热，恢复肺里受损的络脉的。那这对于治疗他的咳血啊，自然是大有好处的。